带大家去探索曼谷几间很不错的餐厅，现在就跟着我们的脚步一起出发吧。这两条巷子刚好位在卧佛寺跟昭披耶河之间，巷口正对着郑王庙，是曼谷最经典的取景角度之一。这间 The Death by Arun Residence 就坐落在昭披耶河河畔，1楼到4楼是餐厅，5楼是 Rooftop 酒吧，而且这里本身还是一间小型的民宿。今天特别选在这里用餐，想在夕阳和灯火之间好好享受河畔的夜景。黄昏时刻，郑王庙已经点灯了。一道道菜陆续上桌，从开胃小点到经典的泰式料理，在河畔边享用晚餐，感觉特别有仪式感。餐厅正对郑王庙，视角真的超棒。想要坐靠窗的座位，记得提前在官方脸书预订哦。Asiatique 河滨夜市，上一集的《侏罗纪世界》沉浸式体验也是在这里拍的。如果有兴趣，可以点选我的频道影片去看看哦。夜市集结了餐厅、商店，还有摩天轮、鬼屋及旋转木马，是曼谷夜晚热闹的地标之一哦。鬼屋的气氛和音效都营造得很到位，只是目前还没有看到有人进去探险。
些雕像不只是艺术，也是对所有曾经付出的劳动者表达致敬。Sirimap 是泰国第一艘现代化钢壳板船的复刻版，原型来自1908年暹罗皇家海军的船只，当年负责贸易与外交任务。现在由曼谷万豪集团重新打造，停泊在 Asia Tip 河畔，摇身一变成为酒吧、fine dining 活动空间，也是欣赏昭披耶河日落的最佳地点之一哦。下层船舱虽然有冷气，但目前只开放给团体客。我觉得坐在甲板上用餐反而更有氛围。微风、夕阳映照在河面的光影，也是欣赏日落的另一种选择，给大家参考。餐点的分量偏小，但每一道都精致好吃。菜单的选择略少了一些，是一间走精致重氛围的餐厅。在这里欣赏夕阳，确实不错吧？邮轮好像有分时段，现在靠岸下船的应该是参加下午茶的游客。对迎接耶，超有气势的。看看这排队的人潮，等一下船上的气氛一定很嗨。这艘 The Planet 是近年全新启用的豪华3层邮轮，最上层是露天的空中甲板，可以360度看曼谷夜景，近看它还真的很壮观呢。夜晚的河滨夜市，摩天轮和灯饰全都亮了起来，整个场景闪闪发光，好像珠宝盒一样。往里面走，街道两侧都是小店和餐厅，
些手作小物、伴手礼应有尽有。也有美食广场，一整排的泰式小吃、甜点摊位，选择真的非常多样化。在这里看着人潮和热闹的气氛，不会觉得拥挤烦躁，反而会让人放慢脚步，好好享受这个悠闲的夜晚。我想，这就是泰国的魅力吧。夜晚的摩天轮气氛很浪漫。还有自己一个人去挑战的耶，哇，好勇敢哦！一进夜市，我就发现这里有 After You， 为了它还特地留了点位的空间。草莓冰淋满满满的果酱，酸酸甜甜的，很过瘾。泰奶冰浓浓的茶香，怎么吃都不会腻。After You 真的是一间很强的甜点店。Canary by Manessa Wu， 距离 BTS Nana 站走路不到1分钟。谁能想到，在这么热闹的区域里，竟然藏着一间安静又绿意盎然的餐厅呢？门口的花园搭配着轻柔音乐，让人觉得很放松。透过大片的落地窗，绿意和自然光都能延伸进来。店里的装潢风格融合了现代感和泰式元素。菜色精致多样化，不只是拍照漂亮，更能慢下来好好体验泰式的自在感。这次带大家走访了3家餐厅，每一家都有自己的特色与氛围。留言告诉我哪一家最吸引你。如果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订阅。我们下一集见喽，拜拜。